干嘛？开车。去干什么？今天要去浙江大学大华府地区烧烤会。烧烤会。烧烤游园会。向右转上匝道。这里是 Roslyn 吗？前面。应该是。好像是的。王一文正在臭美。绿色好好看。回头让你带你去看看我们华东北的山。那路骑着好多的，啊，这是什么小野小树林？你咋不唱了呢？唱呀，唱。你看你被虚化了。Imagine all the people living life for peace. 开始夕阳红。我要进入状态。就让一切走远。要拐弯了吗？好像上次也是在这儿，然后找不着进去的道。这条道。哦，这样的。导航不都告诉了吗？没有，你进去得找亭子，然后再找停车位。有个人。啊，这个森林好好看呀！是600英尺后，您即将到达目的地。你们看到浙江大学？对啊，我也看到了。我给背着吧。我不要，我要背。为啥呀？我要背。我想背。不行，我要背。可爱。我要背。我已经感受到了蚊虫的来临。对。后悔了，应该让你穿长裤。我有些崩溃，有些许的崩溃。两个都是的。那边都是人。你们是还发文化衫？啊，这那个是买的，10块钱一件，我没买。好吧。有没有浙江大学家属？他应该有很多带家属的。你看，我已经看到了。今年我已经开始新生自我介绍了，逃不掉的环节。我很遗憾，去年没有。一点来，我很难忘。你的脸怼在了我们的校旗上。你就在这边快操练一下你的拍照技术。哦，好。正在操练，他一不小心掉下去了。没事，我觉得这个船还是很稳的。不用登船。我本来以为是4个人都要登的那种。我以为是两排，都是面向一排。对，然后我以为4个人都要登，然后有2个人不想登了，就可以另外2个人登。我们可以直冲上吗？万万没想到。没事没事，如果我可以一直登。这个并不累的。可能因为我是坐在后面那个不登船的人，然后我一直对他们心存愧疚，然后我今天登了之后，我发现白愧疚了。对对。它这个是按时间算的吗？应该是按时间算的。
黑裤子，我感觉特别热了。这一年正常拿一遍就是练。哎呀，鹅来了，这是鸭子。哎呀呀，鸭子。那它怎么样区分鸭和鹅？鹅是那种很大的。哟，它也不敢游太近。嗨，可以快把你吓走。朋友们，你看他那个游泳姿势，跟你好像啊。哦，所以用鸭子是可以的。那所以这是鹅？应该不是鹅。我见不是鹅，这是鸭子，这是鸭我子。见天鹅不知道不长。因为这个嘴和那个鸭头特别像，它下半身其实都是黄的。有，它刀太好笑了。它真的在过来，可是它的脚好慢哦。不是刚才那个鸟吧？是它，对，它翅膀张开了。Hello， 生不如死的大王。没有，我很快乐。你不登，你当然很快乐。没有吗？我为什么感觉度日如年？可能你们比较累。我们的车在哪儿？咱俩，吃喝。咱回去，咱联系一下志恒，去大中华吧。那有点远的。都可以啊，溜达呗。那可以，开过去就回去40分钟啊。对啊。Hello， 快乐吗？快乐。今天我们干了什么？今天我们吃了叔叔阿姨们做的菜，然后我们去划了脚踏船，蹬了脚踏船，然后有一只白白的鸭子，胸部不折不我们一直想着我们要吃的，这是我们什么都没有，我们除了我们自己穷二白。那个湖真的好脏啊！对呀，和我在坎昆那个不能。是的呀，那简直，那就是一个石头，那是个臭水沟。大家一起玩，然后我们还认识了这个叔叔阿姨们，还认识了这个妹妹Hello， 我们到哪儿了？我到妈妈唱。妈妈唱。打个招呼，志恒哥哥。志恒哥哥一脸懵逼。他们吃的那几个点心，我觉得都好好吃，甜点。哦，就那个什么凉糕是吗？对。喂。Hello。黄金石说今天他没有看到比我好看的。是的，这是毋庸置疑的事情。